家晚安，欢迎收看 iWorld Junior 线上直播课程，我们是你学习的好伙伴，很开心今天晚上跟大家在线上相遇。今天的课程呢是数学，要为大家带来多边形的介绍，就是生活当中啊，其实会出现非常多的多边形，就像大家脚下所踩的地砖，大家有没有注意过呢？尤其是各位八年级的学生，可能正上完这个课程，那今天会由学霸名师来为大家详细的介绍跟应用。好，那在开始上课之前呢，欢迎大家把这个直播的连结分享出去，邀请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看直播哦。那待会呢，就是老师在上课的过程，可能会跟同学们做一些互动的部分，也欢迎大家可以就是在下面留言。好的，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我们的学霸名师是哪一位吧。好的，学霸名师是，哎呦，挡住了挡住了，是我们的庄静老师。庄静老师啊，在数学教学上面有非常丰富的经验哦，已经超过15年。那老师不只是在国高中数学很厉害，那在资优数学上面也是非常的非常的强。那老师的特色呢，就是会带领大家就是培养那个数学思考的能力、逻辑以及独到的解题技巧。那老师今天的上课内容会有哪些部分呢？就是首先会来为大家介绍多边形的特性，再来就是正多边形的铺装问题，最后就会为大家带来多面体的应用。好，那我们掌声欢迎庄静老师。Hello， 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我是庄静老师。那今天要跟同学介绍这个都不会大家都不会陌生的正多边形，然后接着我希望我从这个正多边形呢去延伸一些问题出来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正多边形。那正多边形我想大家定义都不陌生，正多边形就是它有什么，有 N 个边，好 ，n 个边等长，那 n 跟角 大小一样，这叫做正 n 边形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如果一般的多边形，我们在这里指的是凸多边形，因为我们课纲内其实是都是在探讨这个凸多边形。好，那凸多边形的外角度数和，那八年级的同学刚学完嘛，对，什么是外角？就是得找到它的内角，延长其中一边。好，就像这样，好，延长其中一边，然后呢，这一边跟另外一边的夹角，这个就称之为它的外角。那一个内角就可以搭配一个外角嘛，对，一个内角可以搭配一个外角，一个内角可以搭配一个外角。好，那我想要知道，我以这个图来讲，这个是一个五边形。好，我想要知道这五边形的外角和度数是几度呢？你说老师，我一个一个量。欸，你一个一个量可以，量出来，假设加起来刚好是360，你可不可以说这个五边形的外角和就是360？不行，因为你量的是这一个，那其他个会不会是360？不一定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怎么办呢？来，好，这边老师教你哦，你可以利用一个东西叫做相似。好，相似，什么叫相似呢？例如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大的跟这个小的五边形，这个，好，大的跟这小的五边形，它们是相似的。好，它怎么相似？就是这样，我只是把它放大缩小而已。我把它缩小之后，你会发现它的每个角，角度是不是一样？角度是不是一样？角度一样，好，每一个对应的外角都一样哦。也就是我把它缩小的过程，它的角度是不会改变的。好，那接着慢慢缩小，慢慢缩小，然后接着你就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它们角度会合在一起。好，那用说的不清楚，对不对？来，老师给你看一下这个动画。那这个是 GGB 的一个动画，好，你来看一下它怎么演示的呢？好，那其实这个 GGB 哦，它上面有很多有关于数学的这个课程内容的动画哦，有兴趣的同学都可以上去看这样。哦，那你可以看到它是给我一个五边形，好，那外面这个五个就是五边形的五个外角，然后我想要知道说这个五边形的外角和多少，我要怎么做呢？就是让这五个外角慢慢的靠近，好，慢慢的靠近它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你看它透过不断的缩小缩小缩小，让这五边形一直缩小。那我们刚才有讲嘛，五边形你相似缩小的时候，它的角度不会改变，所以最后看到这五个外角其实就是一开始的五个外角，它可以拼成一个圆。哦，所以它的外角和就是几度呢？360。很棒， OK， 好，拼成一个圆就是外角和就是360度， OK。 好，来接着呢，
那事实上呢，当然不止五边形啦、哦、那六边形、七边形、八边形通通都是，它的外角和通通都是360度、哦、那这跟我们要探讨的这个正n边形一个外角有什么关系呢？好，我请问你哦，这个正n边形因为它每一个内角都一样，所以它的每一个外角也会怎样，就是也会一样、哦、正n边形的每一个外角都会一样哦。那既然每个外角都会一样，我刚才已经知道它的外角和是多少度，还记得吗？外角和对、哦、那一样就可以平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 n 边形有 n 个外角，那我只要一个n 个360，我只要一个，我就把360度除以谁？对、哦、这里是5边形除以5，那 n 边形就除以，对，很棒， n 边形就除以 n， 360除以 n， 这是一个外角、哦、那接着可是我想求的是内角啊，怎么办呢？因为一个内角跟它对应的外角，一内一外180，两个相加180，来，内角叫叉叉，外角就是圈圈，所以圈圈加叉叉刚好是一个平角，就是多少度？对，180度哦。好，那我已经知道一个圈圈叫做 n 分之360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如果要求是叉叉，要求这个内角，要什么求？很棒，就是你刚才求的 n 分之360，用180去把它减掉。记住哦，这是一个内角的度数哦，是正 n 边形的内角度数。好，那我有正 n 边形的内角度数呢，我就可以来求一些常见的这个正多边形。好，那我们先复习一下，一个正 n 边形的外角是 n 分之360，那一个内角是180减 n 分之360。好，那你有同学会说，老师你这个好难记哦，这个不用记，好，你只要记得两个相加是180度就好了。 OK， 两个相加180度，所以你先求外角就可以求内角。好，所以你把360度除以谁 ？n 是什么？你就看它几个边就除以几。好，例如三角形，三角形外角和也是360，可是360你分成三个外角，所以第一个正三角形360除以3，所以请你告诉我正三角形的一个外角几度？外角360除以3几度？对，好，除以3 120，对。那正方形360要除以谁？对，360除以4几度？很好。那五边形呢？正五边形360除以5，对，5735，然后呢72，是不是72度？ OK 吗？哦、你不放心你就再乘回去、哦、72乘以5就是360、哦、没有错。来，正六边形的除以6， 360除以6就是谁？很棒、哦、那我有一个外角度数之后呢，我就可以求一个内角度数，因为刚才有跟你讲、哦、一个内角加一个外角多少度？对，一内一外180嘛，所以上面的角度加下面的角度是180、哎、接下来就很简单了、哦、来，正三角形的一个内角多少度？对，因为120加60 180。 正方形的一个内角，很好，正五边形的一个内角，对对，108度、哦、正六边形的一个内角，对、哦、因为两个相加180嘛、哦、那正五边形正六边形其实都很常见，所以你要把它背起来、哦、正五边形一个内角108、哦、正六边形一个内角120，OK 吗？好，你把它记起来，很好。来，接着我们来看、哦、接着就要进入我们今天、哦、第一个问题、哦、铺砖问题。那这铺砖问题、哦、不是说、突然那个什么、突发奇想的一个问题，其实它是真的可以列入什么这个考试的段 A 会考的题目。这是在出现在96年第一次机测的一个题目、哦、他说小娟家的地板呢，它是由同一个形状而且大小相同的地砖哦，紧密的铺成的。那这地砖是一个正多边形，那下列哪一个不可能是这个地砖的形状、哦、有正三角形啊，可不可以铺啊？正方形、正五边形、正六边形。那我们拿到这样的一个问题、哦、我们会先从我们怎样比较习惯的多边形开始、哦、因为我们刚才 有讲嘛、哦、就是我们家里地砖大部分都是什么形状、大部分一般人家里都是正方形，
是不是都正方形，所以我就从我比较熟悉的多边形这个下手。好，那正方形，对，那正方形我想要铺啊，对，那你要先知道正方形跟内角几度，还记得吗？对，就是90度。那我要把它拼在一起，我先举几个，先举这个，例如这个，这是正方形，四个正方形可以铺在一起。那我就观察一下为什么四个正方形可以铺在一起，你会发现哦，它铺在一起哦，会共用一个顶点，这个顶点旁边有几个正方形？几个？四个。对，好，顶点旁边是会有四个正方形，对，一二三四，这四个正方形每个正方形都贡献了90度啊，所以四个90度刚好是几度？360。对，很好，就是每个正方形的一个内角90，那四个90乘以4是刚好360度，所以正方形是可以铺出什么？好，这个地，这个小娟家的地板的哦，是铺得出来的嘛？对，好，这样一直铺下去，所以第一个哦 ，B 是可以的哦。好，那这边有告诉同学一个作答的一个小技巧，就是很多时候同学在作答的时候会被这个骗，叫做不可能，不是说你看错，是你看着不可能，可是呢，你把可能的打叉，对，好，你把可能打叉，然后待会你可能选的勾勾这一个之类的。好，所以像这种作答、哦、他问反面的、哦、他说不可能，我通常都是这样，我先不要理他，反正我把我觉得可能的打勾、哦、假设我觉得这三个是可以的，我就把这三个打勾，最后呢再去看题目说不可能、哦、我就是选打叉的这一个，这样比较不会写错、哦、OK。 好，那我们已经解决了正方形，对不对？那接着我们来看下一个图形。好，下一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三角形好了。我们有刚才那个正方形的经验，我说为什么你要从正方形开始想，这很重要，因为这是我们习惯的，我们先从我们习惯看到的这个正方形出发，所以我们就会有那个想法了哦。我待会正三角形想要拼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必须先知道正三角形的一个内角，来，正三角形的内角多少度？几度？对对，60度，对不对？那60度可不可以拼出来？哦，60 60 60，答案是可以的。哦，因为你会发现六个60度拼出来是不是也是多少度？360度。对，360度，对不对？它是由六个什么正三角形拼出来的。哦，同一个顶点，所以你就这样可以这样一直拼。哦，所以正三角形是拼得出来的哦。哦，所以我们解决了什么？正方形可以，正三角形可以。来，下一个正六边形可不可以？哦，一样，正六边形一个内角几度？刚才有请同学把它背起来，100多少？一正内角，一个内角，外角是60，内角就是120，很好，内角是120度。那120度可不可以拼出来？你觉得呢？120，我要拼出360，你觉得要几块？三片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拼看看。哦，对，为什么？三个120是不是就是360，拼得出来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所以它可以紧密的铺成这个地板哦。哦，所以哦，正六边形也是可以的。哦，就要这样铺出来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接着呢 ，C 选项哦，五边形可不可以？五边形一样，我要知道五边形可不可以？正五边形，我要先知道正五边形的一个内角，正五边形的一个内角多少度？正五边形的内角是102。二，再一次100。105。不，那是热爱105。再一次，100。五，正五边形。再多一点，100。100，再多一点，106。再多两点，108。对，好，就是108，可以吗？是一个内角是108度，那这时候我想要拼看看，对不对？开始一个108，两个108，三个108，你会发现什么事情？你拼三个的时候，是还会留一点点缝隙，对不对？那我想要知道说，那我留这个缝隙到底是几度？我要怎么算？全部360用掉几个108？三个。那会剩下几度呢？那快的方法，我不要用减的，我用除的。我就是把360度除以108，我360度除以108等于3，请问你第一个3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3代表我用了几块？3块。3块，可是有没有余数？有，36。
36度，36度指的是哪一个角度，知道吗？36，那个缺角。对，很好，就是这个角度。OK，这个角度是不是就36度？对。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正五边形有没有办法铺成这个地板？有没有可能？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不可能再塞一个108，因为它只剩36度啊，对，好，那这样我们目前就解决了这一题，我就解决了这一题，哦，可是事实上呢，我不是只想要解决这一题而已，我想要了解说，难道只有题目哦，只有这三种嘛？因为我们目前看起来是不是就是正三角形、正方形还有正六边形？对，那是我们去测试出来，那正七边形会不会有正七边形？它会不会有正八边形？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就要用数学哦，比较数学的方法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就是说，我来推导一下哈，就是说我刚才在拼地那个瓷砖的过程，对不对？我都是去讨论一个顶点旁边有几个多边形嘛？对，我的想法就是这样哦。例如我一样，我举最简单的这个正方形哦，正方形我的想法是什么？为什么它可以铺出来？哈，因为一个顶点旁边。以这一题来讲，它会有几个正方形？是否有四个？所以这个四个几个，这是我必须知道的。一个顶点旁边会有几个？第二个，这四个是什么形？我也要知道为什么？因为什么形就决定了它的一个内角几度，OK 吗？OK。哦，所以影响我可不可以铺把这个地板铺满的、哦、有两个变数，好、哦，一个是几个？一个顶点旁边有几个？另外一个就是什么？你铺的到底是几边形？然后刚才说过啊，这四个正方形可以铺起来，那是因为一个内角是不是90度？对。所以你有 n 边形，你必须知道 n 边形的一个内角嘛，正 n 边形的一个内角。对。OK 吗？哦，那正 n 边形的一个内角，刚才已经有推导过，180减 n 分之360度嘛，还记得吗？记得。那前面还要再乘一个 n。因为我要用这 n 个每一个内角相乘，哦，就是把它加在一起，要等于360度。这个式子有没有看懂？有，有吼。然后接着呢，吼，那接下来计算就会稍微复杂一点哦，吼。然后接着呢，因为都有180、180、180，我除以180，我就发现除一百八、除一百八、除一百八，那这个剩下二，这个是二，这个是一，是不是就得到这个算式？接着呢，我要两边哦同时，因为这个 n 在分母嘛，对不对？我就两边同时乘以 n，那乘以 n 的结果，哎，你这个一哦乘一个 n，是不是就变成 n 减掉 n 分之二，所以这个 n 也不见了。我乘一个 n，对，我这边乘以 n，这边要乘以 n，这个哦这边乘以 n，利用分配率一个一个乘进去，然后 n 消会得到 n 减二，然后二乘以 n 会得到二 n，然后再把 m 乘过去。m 乘进去，然后 mn 减 2m， 然后 2n 移过来减 2n 等于0，然后接着呢，我在等号的两边同时加式，好，然后我就可以利用什么？你学过的因式分解，好，可以得到这个东西。因式分解利用十字交乘，还记得吗？这里，对，好，十字交乘可以得到 m 乘以 n， 然后减 2m 减 2n， 然后负二乘负二就是正式。那我推的这个式子有什么好处呢？因为呢，我现在想要找两个东西，哪两个东西？就是 m 跟 n。我想要知道 m 等于多少 ，n 等于多少，带进去可以满足这个方程式。好，所以我就在这边哦，我画表格哦，求它的整数解。对，我开始画表格，好，就是 m 减二跟 n 减二。好，来，我考考你哦，两个括号相乘要等于是可以什么乘？两个整数相乘要等于四，可以怎么乘？谁乘谁等于四？二乘二，二乘以二，还有再来，二乘以二，对，还有 m 乘 n， 两个数字相乘等于四，两个数字，两个数字，对，也可以用一啊，一乘以谁？哦，一乘以四，还有四乘以一。对哈，一四四一二，对，就是这三组。OK， 好，我找到这三个整数相乘会等于四，然后把减二移过去，减二移过去就是加二加二加二，所以四二一就会变成六四三，好，一二四就变成三四六。那这一部分呢，这个证明的过程呢是比较困难的。好，有兴趣的同学再看就好了。好，那接着呢，
我就得到 MN 分别是什么，它有三组，哪三组呢？第一组叫63，第二组44，第三组36。那我们来看一下63是什么意思。刚才说过这个6是什么， M 指的是有 M 个， N 指的是正 N 边形，所以63就是几个正什么形，63是正六个正三角形，对不对？一个顶点旁边会有六个正三角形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，有没有错，一个顶点旁边是会有六个正三角形围起来，对， OK 吗？那第二组44就是一个顶点旁边会有几个正什么形，四边形，对，四个正四边形围起来，可以吗？可以。然后接着36是什么，一个顶点旁边会有几个正什么形围起来，六边形，对，那有几个，三个，对，三个正六边形围起来，对不对？好，这就是我们前面讲的嘛。所以平面铺砖哦，你要用正多边形只有三种，就是正三角形、正方形，就是正四边形，还有所谓的正六边形， OK 吗？可以哦。那这个跟我们前面哦，直接去是看他们角度，最大差别是这个你可以说服人家只有三组解，没有其他的咯。 OK， 那接着我们来延伸探讨，就是说我想要知道没有错，一种正多边形可以铺满，可是好少，只有三种，那可不可以用两种以上的正多边形来铺砖呢？那事实上是可以的。那在这边老师我没有去探讨这个，我就是给同学一个想法让你看一下，其实是可以的。你可以看到有例如这个样子，还有这个样子，这个都是用两种以上哦。我们可以来看一下，例如像这个，这个就是用什么型的，这个是12345678，这里有个八边形，还有个几边形，对，这第一个图就是用八正八边形跟正四边形，那第二图这个很难数哦，它就有正十二边形、正四边形，来留一个给你数，还有正几边形，紫色这个，对，正六边形，对，它是由三种正多边形组成的哦。我们前面已经知道，如果我只要使用一种这个正多边形来铺砖，那我只有三种方法，我就是利用正三角形、正方形还有正六边形。可是呢，我现在来做一个延伸的探讨，就是如果我想要用两种以上正多边形铺砖，有没有可能呢？答案是有可能的。例如说你可以使用这个，你可以使用这个，例如这个是第一个图是使用的12345678，是不是使用了一个八边形，还有以及周围一个四边形，这个是用的几种多边形，几种，这个图两种，对，就是一个正四边形跟正八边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右边呢使用的正十二边形，还有两种正多边形，来给你找看看，还看得到什么正多边形？四边形。对，好，这个蓝色正四边形，还有呢？六边形。对，正六边形，它使用了三种正多边形哦。好，所以如果我不限定一种正多边形的话，我可以两种、三种，那它铺砖的方式呢就会多很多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探讨。第二个延伸的就是说假设呢我不要改变它的这个数量，我还是只要使用一种，但是呢我的条件稍微放宽一下，那不要正多边形嘛，不要正的，看有没有机会铺成这个地板呢。好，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可以的。好，例如你来看一下这个，请问你这里它其实每一块都是全等的，它都是几边形，数数看几边形，五边形，对，它每一块都是五边形，它只是调整它不同的角度，然后就可以拼出一个地板的嘛，对不对？拼出一个平面， OK。 好，那事实上这个在数学上还有延伸一个领域，叫所谓的镶嵌。那铺砖跟镶嵌，因为一般来讲铺砖就是凸的嘛，凸的多边形那样铺，那镶嵌呢它是允许凹进去的哦。那这边可以同学看一下这个，这也是很有名的一个镶嵌的图形。那这个是什么东西呢？它是一个叫做爱雪的人，这很有名，这叫爱雪镶嵌，这是他一个名画啦。他这是一个蜥蜴，你会发现这里的图每一只蜥蜴颜色当然不一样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请问你它长得一不一样，是否全等？长得一不一样，是不是都一样？
所以它只是它也是用同一种，只是当然这不是正多边形，对，这是用一种蜥蜴的形状把它镶嵌出来的。好，那这个艾雪很厉害，他是一个这个错觉艺术大师，他有很多名画。哦，他很多名画，像之前故宫也有他的展览，在几年前的时候，哦，他还有什么《白天与黑夜》啊，这个都很厉害哦。有兴趣的同学，你可以上网查一下《艾雪镶嵌》。好，《艾雪镶嵌》。OK， 好，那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我们第一部分，就是平面铺砖的部分。第二个，我想延伸的就是说，我们知道一般来讲，我们这个正多边形有几种。正多边形、正三角形、正四边形、正五边形、正六边形、正七，有没有正二十边形？有没有？你觉得有吗？有嘛？只是有啊，当然有。正多边形，你要画几个边都可以，只是它越多边会越来越接近什么东西？圆形。圆形，好，你看到这个图，哎，这个图其实就是很有名的割圆术，就是说我想要求这个圆周长啊、圆面积、圆周率，我可以利用这个正多边形。当边数越来越多，它越来越接近一个圆，来求它的极限值，我就可以求这个圆周长、圆面积，然后还有这个圆周率。好，那但今天我们不是要讲这个啊，就是说，既然哦正多边形，它的边呢可以无限多，可以正二十边形、正两百边形，那么空间中的正多面体有没有正二十多面体、正三十多面体、正四十多面体？对，这是我要想的。那我要探讨这个。到底有多少种正多面体的？是无限多种吗？第一件事情，数学定义很重要。哎，正多面体的定义是什么？就是每个面哦都是全等大小一模一样的正多边形，然后每个顶点呢，它接的面数要一样多。好，我来举个例子啊，一样，我举大家最常见的这个是这个叫做正方体，对不对？好，正方体，例如骰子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正这它是不是符合这个正多面体的定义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请问你，它每个面都是什么形？正四边形。对，它每个面数都是正四边形，就是正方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着呢，它每个顶点哦，顶点叫做这个，这个叫顶点。请问你，这个顶点旁边会有几个面？三个面。对，会有三个正方形，是有三个面，都对不对？而且它每个顶点都一样哦。哦，你小学有学过，它每个顶点都一样，所以像这个正方体呢，就是所谓的正多面体。哦，这正方体就是所谓正多面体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想要证明说空间中的正多面体有几个。好，证明空间中的正多面体有几个。那一样，我们的想法就从我们刚才铺砖，好，铺砖来。为什么我刚才铺砖可以铺成什么正四边形？为什么可以铺砖呢？为什么呢？那是因为我们可以把它怎样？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我可以把正方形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今天好是有四个正方形。我们刚才前面讲的铺砖是不是可以铺满？请问你这四个正方形的四个内角碰在一起刚好是几度？360度。对，360度，所以才可以平铺在地面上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我今天想要在空间中得到一个刚才那个骰子，请问你四个可不可以？四个拼在一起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四个哦，四个，我说现在四个平铺在一起的话，它有办法折起来吗？变成一颗骰子？平铺在没办法，对，没办法，你一定至少要拿掉，你一定至少是要拿掉一个面才可以。好，例如说哈，我把这个面拿掉好了。好，例如说我把这个面拿掉，对，我把这个面拿掉，这时候是剩三个面，三个面数就折起来了。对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可以折起来变成一颗骰子？好，那你看哦，我从四个面到三个面，它可以折起来的关键是什么？就是刚才我们刚才有探讨过的哦。就是这些周围的角度相加，刚才四个的话是不是要等于360度，是不是才可以平铺？如果我现在要折起来，请问你这个角度是要大于等于还是小于360度？它这边有缺哦，所以加起来这些角度相加是要小于360还是等于还是大于？等于360。等于360可以平铺，那如果我要把它变成一个立体的哦，小于360，这个是应该小于，对不对？小于它还有空间可以折在一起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这边式子跟刚才一样，每个顶点旁边假设有 m 个，好，所以我这个是 m， 然后呢，正 n 边形每一个 n 边形的正 n 边形的每一个内角180减 n 分之360，可是这跟刚才唯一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？就是原本的等于360，现在要变成什么360？
等于小于，等于360，它现在还可以等于吗？等于听得起来、哦、不行，小于不行，所以是一定要小于，对，是要小于360。好，那这个推导的过程呢，跟刚才都一样，我们就不重新讲了。可这边你要特别注意的，这个 MN 其实是有限制的。 MN 是什么？ M 是几个？我问你，两个平面有办法变成一个立体的角吗？两个平面有没有办法？不行不行，至少要三个平面才可以得到一个角，两个平面就贴在一起了，你们没办法哦。所以这个 MN 呢，其实呢它是有限制条件的。 M 是怎样？好，至少要三个，大于等于三、哦、至少三个。那正多边形，你有听过正两边形的吗？没有，最少的正，最少正多边形是至少，对对，要三个边是正三角形， N 数也要大于等于三。对， OK， 那 MN 都要大于等于三，所以我减二的话是都要大于等于一，两边减二嘛。对对嘛，原本大于等于三，减二之后大于等于一，那我有这个范围之后呢，我就可以开始来求这个整数解啦。刚才这边要等于四，可是现在小于四，小于四它的情形就稍微比较多、哦、小于四乘起来可不可以等于一？乘起来等于一，一有没有小于四？有有，那也可以是谁？乘起来不只是一啊，也可以是谁？二跟三。对、哦、其实乘起来一二三数都会小于四，对，你乘起来可以二，乘起来可以等于三嘛，对，是两个数相乘等于一，那只有一组解，就是一乘谁？一乘一，一乘一是等于一。如果我乘起来要等于二的，有两组解，就是一乘以二或者谁？二乘以一。很好。如果我乘起来要等于三的，有两组解，一乘以三或者三乘以一。对、哦、所以你会发现，其实只有五组解，也没有想象中多、哦。那这五组，可是我现在要求的是谁 ？M 跟 N 嘛，对你这是减二哦，这是减二。所以这时候我把减二移过去，要变成什么二？加二。一项法则，对，加二。原本上排一一二一三变成加二是变成三三四三五，可以吗？可以。然后底下一二一三一也要加二是变成三四三五三 ，OK 吗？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 ？N 是几个？所以待会、哦、你要组成正多边形，一个顶点旁边来第一组解释一下，有三个正三角形，这是第一组哦。好，那你告诉我第二组。三个什么正四边形，第三组四个正三边形，对，正三角形。来第四组三个正五边形，来最后一组五个正三角形，很好，很棒 ，OK 吗？哦，你要懂你算的是什么意思呢？哦，就是这边每个顶点旁边呢有三个，然后正多边形哪些呢？哦，什么三边形啊、四边形、五边形，然后呢，哦，就是底下好这几个。那这就是事实上空间中只有这五种正多边形哦。你可以看一下第一个图，第一个图就是一个顶点旁边，对，是有一二三，一个躺在底下的，对，是会有三个正三角形。对。好，那第二个图我抓一个顶点来看，会有三个什么形？四边形。对，三个正四边形。OK， 是就第二组。来，第三个一个顶点旁边会有几个？四个，几个面，四个什么形？三角形。对，正三角形。来这里一个顶点旁边会有几个面？三个。三个什么形？正五边形。正五边形，对，这正五边形。来最后一个图，一个顶点旁边会有几个？五个。对，会有五个。五个什么形？正三角形。对，会有五个正三角形，它是对应这五种正多边形。好，那我们在讲正多边形的命名是什么命名的呢？哦，就是根据它有几个面。哦，所以第一个，哦，你看得出来它有几个面吗？第一个，几个？对，它有几个面？四个面。全部哦，对，哦，它有四个面，所以我们称之为正四面体。OK， 好，那像这个正方体，我们俗称正方体，它有几个面？六个。上下左右。哦，对，所以这又叫做正什么体？六面体。正六面体，来这个。有几个面？第三个，八个。对，上面四个，底下四个，所以总共八个正八面体。这个比较难数哦，可是我有故意帮你切一半，你数你看得到的有几个？先数你看得到的，这里是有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
四个、五哦，个、六几个，个，六，六个，对。那后面也有六个，所以总共几个？12。对哦，所以这叫做正12面体，OK 吗？可以。好，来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更难数哦。最后一个你看得到的有几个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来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是有十个。对，所以前面十个，后面十个，所以它总共有几个？20个，对，所以这是正什么面题？20面体。很棒，就是这五个正多边形哦，正四、正六、正八、正十二，还有正二十。所以它有无限多个吗？它有无限多种吗？有没有？无限，没有，它是不是只有五种而已？对。空间中正多面体只有五种。对，那我们刚才在讲哦，前面这个正多边形是有无限多种，可是正多面体很少诶，是不是只有这五个对，？OK，好，来好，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五个正多边形之间哦，有一种很特别的关系，叫做对偶关系。诶，什么是对偶关系？我们先来看一下对偶的定义，就是说，如果正多边形哦，每个顶点，因为它有这五种嘛，你找看看哪一个正多边形。它的每个顶点可以对应到另外一种正多边形的每个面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称这两个多边形是对偶关系。好，那我已经先画好一个，例如这个正六面体，哦，这叫正六面体，跟刚才哪一个有对偶关系呢？我就把这六个面的顶点，哦，每个面的中心找出来，然后把它连起来。你有没有看到每个面的中心？哦，把它连起来。请问你红色的是正几面体？正六正面几？体，只有六个面吗？数数看，红色的、黑红色是色的，正六，可是红色的是刚才哦，的正正几？八面体，对，很好，是正八面体。所以我们就称啊，这个正六面体跟正八面体有所谓的什么关系？对偶关系。对，这叫对偶关系，OK 吗？好，那像这左边这个正四面体比较特别，它比较自恋一点，好不好？它自己跟自己对偶，OK。我把它每个面的中心找出来，连起来，发现还是自己，可以哦。可以。所以来接下来你挑战一下这个比较困难哦。那前面两个已经讲了哦，就是正四面体其实就是跟自己对哦，那正六面体跟这个正八面体有对偶关系，对。对。然后这个正八面体跟这个正四面体是有所谓的对偶关系，他们互相是对偶关系。那哦。剩下来就这两个啊。好，那我们来想看看哦，我怎么判断哦，他到底是跟自己对偶，还是跟另外一个对偶？这个是五边形，对不对？那你说过这个叫正几面体，几个面？还记得吗？12面，对，它是有十二个面，对不对？那十二个面，我要在这十二个面找出中心，连起来，代表跟它对偶的应该要有几个顶点才对？一个面一个顶点，十二个面，所以要几十个顶二点？个顶点，十二个顶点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一个有几个顶点？会不会数这个？你可以想嘛，上面是有一个，然后周围有几个？这边是有五个，对。一边是有五个。好，所以你告诉我它有几个顶点？10个，五个，10个，这里五个，然后下面是有一圈，是也是五个。对，对，一圈五个，可是上下各有一个啊。两圈十个，上下各一个，总共刚好是几个顶点？12个顶点。这也是十二个顶点。所以呢，其实呢，跟这个正十二面体对偶的是这个正二十面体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好，那这样同学可能不是很清楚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。事实上呢，如果你有对偶关系的，它可以彼此什么相接在一起，这样是不是就很清楚？正八面体里面是不是可以接一个正六面体？那对，正六面体，你也可以接一个正八面体，对偶关系是彼此的，你跟我对偶，我跟你就对偶，OK？好，所以你可以透过不断的在每个面找中心连起来，得到它的对偶多面体。像这个也是啊，好，你看正六面体对，六个面中心连起来，是可以得到一个正八面体，对。还有正十二跟二十面体，它们都有所谓的对偶关系，可以吗？哦，每个中心连起来。OK 哦，来接着呢，好，那我们知道，我们现在已经学完哦，空间中的正多面体是就是这五种，对，正四面体、正六面体、正
八面体、正十二面体、正二十面体，对不对？跟刚才前面吼铺砖一样，我想要延伸探讨一下，就是说有可不可以吼使用一种？因为我刚才说，如果要正多边形来组这个多面体，好少，只有这五种。那我条件一样松一点，如果我规定哦不要那么严格，不一定要正多边形，那其他的多边形可不可以呢？当然是可以的哦。例如这个是不是利用不是正三角形，它是不是一个等腰三角形？对。可是也可以组成多面体，这些是不是都可以组成多面体？对。OK， 那这个就是利用一个这个圆形哦，一二哎不是圆形，一二三四五边形哦，五边形所组成的一个多面体哦。所以这是第一个探讨，事实上是可以的哦。那么第二个，有没有可能有两种以上的正多边形？我刚才是规定你可以不要正多边形，对不对？如果我现在那但是呢，我只规定你用一种。现在是什么？我规定你要用正多边形，但是呢，我的条件可以让你用两种以上来拼，有没有可能？其实是有可能的。好像这两种，像左边这一种，请问你左边这一种是用一个正三角形，还有一个正什么形？这个正三角形，这个是几边形？红色的，对，是六边形。对，我是用两种正多边形 ，OK 吗？哦，那右边这个也是啊，右边这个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是一二哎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是十边形，对，然后还有四边正四边形，还有正六边形，是不是也可以组成一个多面体 ？OK 吗？哦，这都可以组成一个多面体。哦，那其实像这种多面体呢，这里也老师可以介绍你一个蛮好用的一个软体，那它是一个免费的软体，它是一个免费软体，同学都可以去下载下来，在这边它是方便同学来观察的，方便同学来观察。例如说你看这就是这一种多面体嘛，对不对？那它有非常多种，那也包含的我们刚才一开始讲的正多面体。那正多面体还有一个名称就是所谓的柏拉图立体，柏拉图立体它有正四面体啊，正六面体，正八面体，正十二，正二十。 OK， 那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找一下，它有非常非常多的多面体，你可以在这边观察到，都非常的有趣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接着最后我们最后来做总结，就是我们刚才学习的这个多面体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多面体到底应用在哪里呢？只是在数学课本上吗？只是考试吗？数学考试吗？其实不是，它有非常非常多应用。来，像第一种应用，第一种应用就是骰子，有它的娱乐性吧？不知道同学有没有看过这种骰子？有吗？这种骰子出现在哪里？骰子也出现在这个一般的这个桌游，一般的桌游里面有时候会有这种比较特制的骰子。像老师有买一个这个桌游，它里面就有附这个骰子，是很特别，这种骰子。蓝色这种骰子，对，那这骰子呢，其实它有标数字，它从一标到十二，因为它就是一个正十二面体，可以吗？它就是一个正十二面体，正十二面体，然后还有正八面体，这都有，这是在你可能在书局就找得到的哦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就是正多面体，你也可以把它做成文宣，这是一个多面制造之前的一个展览，有一个老师的作品展览，他很特别，他把文宣做成一个多面体。因为一般来讲，我们在路上拿到文宣，有没有拿到那个传单，你会怎么做？丢掉。就是你可能是对，直接丢或者带回去丢，就这两种选择，对不对？便便当。你可能不会多看，对之类的。好，那如果呢，今天给你的文宣它是有收藏价值的，例如说可以折成一个像这个三角形正二十面体的，你是不是至少可以多留一两天呐、啊？好不好？是不是至少会把它保存下来？至少你多折的过程就多好几秒了嘛 ，OK。所以这个事实上也有它的收藏价值。哎，第三个艺术，那艺术在多面体应用非常非常的多，像这两种，这两种都是多面体，但这并不是正多面体，这不是我们前面讲正多面体。像左边这个也非常，这个非常有名，这个是所谓的碎形，是一个很厉害的这个大师叫做谢尔宾斯基，他是这三角形，他是一个碎形。宾斯基那个碎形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它有自我相似性。其实你可以发现，它好像你一直放大、放大、放大，你有发现它其实是有什么很多个这个很是很多个一样形状的这个
这个金字塔组成的，你有看出来吗？有。如果你把它放大、放大、放大、放大，是不是就看得出来？你每一个小部分看出来，是不是其实放大都跟原本是一样的？对。可以吗？这个就是所谓的睡醒。哦，那睡醒的应用也是非常多啊。哦，睡醒的应用非常多。来，最后一个，哦，就是实用性。哦，数学绝对是有实用性的。像底下这一个，哦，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大师哦。他这个他很特别哦，他叫做这个巴克富勒，巴克敏斯特富勒哈。这个他有很多很有名的这个著作啊，哦，他有很多著作的地方。那其中一个最有名的就是这个建筑哈，哦。这个建筑是在什么时候呢？就是在之前哈，1967年吧，大概那个时候一个世界博览会哦，他帮美国建了一个馆，就是这个。他用这个什么多面体哦，但这也不是正多面体哦，它是类似一个球形的多面体哦，建造的一个这个建筑哦，这叫做穹顶。哦，穹顶哦，那这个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呢？就是它哦不需要任何的那个支架支柱，像我们一般房子，对，我们一般房子是不是家里一定会有很多柱子？对，对吧？那这些柱子有些是美观用的，可是有些不是美观用的，你是不能够随便打掉，打掉是不是就会垮下来？会塌掉，对不对？对对，会塌下来，对不对？然后怎么办呢？你看哦，它建造这个半圆形的这个穹顶哦，你会发现它里面其实是不需要柱子的。它的受力在全部都在底下那个圆形里面，这样有什么好处？里面的空间是不是就变大了？哦，对，里面的空间就变大了。同时，它是结构也非常怎样坚固的，它是应用在很多无人的这个雷达站啊，可以保护那些雷达，所以它是不是也是一个很实用的一个设计？对吗？对，对，哦，所以数学呢，其实哦，它有它的。这个艺术有它的观赏性，也有它的实用性，但也有它很理论的地方。所以我希望同学，哦，可以透过今天这一堂课可以增加你的视野，哦，数学不是只有在那边开根号，也不是只有买菜会使用，事实上它可以用在很多地方。OK 吗？可以，哦，那今天这一堂课对同学是有帮助的。 OK， 好，谢谢各位同学。好的，非常谢谢庄敬老师，我们带来精彩的课程，让我们拍手，谢谢老师。大家有没有都学会了呢？谢谢谢谢。就是刚老师有就是讲介绍，就是多边形、正多边形的特色啦，然后最后有说到了应用。那待会直播结束，如果你还想要再复习的话，也欢迎可以到我们的 YouTube 以及我们的粉丝专页，甚至到我们的官方网站，都有收录我们每一集的线上直播课程哦。那也欢迎大家，那如果有任何的资源，如果想要更多了解多边形的话呢，也可以到我们的官方网站去试用我们的云端奇迹，里面也有精彩的课程，让大家可以学习跟吸收哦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直播课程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